对你的爱很美。我爸当时知道您怀的是别人的孩子吗？当然，我一开始就跟他说了。太帅了，能干接盘子这事儿的够怂，接了盘子还能真心真意买单20多年，一句含糊话都没有，贼帅。你呀、啊、太不容易了，我陪你喝一杯啊。别难受了啊，想开点来。您这么晚上哪儿去啊？给你裙把疼点儿。赶紧走吧。这会儿我成怂人了，刚可不是这么说了。是你自己先吞了，23年了。你疼了老婆，你养的闺女，说给别人疼点儿你就给别人疼点儿，亲爸，亏你说得出来。